大家好，我是群猫，我们又见面了啊。有一段时间没录节目了，主要是前一段时间啊，我这个嗓子呀，这个发炎，肿得厉害，疼啊，所以就一直没怎么录节目。实际上现在还没完全好，但是可以说话了，好久没跟大家见面了，所以今天赶紧录个节目。说什么呢？其实，这今天已经是10月了，今天是10月4号了，进入10月啊。很多的东西就要准备，因为马上加拿大这边就要进入冬天了。你要是说开卡车的话，在北美这边开卡车的话呢，10月1号是一个时间点，过了这个时间点之后，就要做很多的相关进入冬天的这个运输的准备了，很麻烦啊。我大概用了差不多2周的时间吧，然后现在今天终于算是把这些准备工作做得七七八八了。给大家介绍一下，就是如果你在北美开自己的卡车，10月份之后做冬天的这个运输准备，大概都要准备些什么？跟我一起来看看吧，我这2周都在忙什么首先呢，法律规定的这是最基础的，就是一定要有的，就是防滑链。我这个都是新的，都是去年冬天新买的。防滑链的话呢，其实最好你是准备6条，但是我准备了2套，一共是4条，这是最低线了啊，这是最低线。法律规定10月1号之后，所有的卡车上路，至少在加拿大这边，美国那边的规矩我不太知道，至少在加拿大这边，所有的卡车你要想上路的话呢，就必须带着防滑链，否则你是不允许上路的。然后第二个呢，就是基础的换油保养了，这些就不说了啊。然后在9月底10月初的这一次换油啊，基本上这个卡车的3路吧，油路、气路、电路，你肯定都要查一下。我之前说我这车有一点发动机有一点漏油，然后电路应该是没什么问题，电路平时这个都会检查。气呢也是需要检查一下，主要是油路和气路。因为为什么这个时候要检查呢？因为这个到了本身你这个东西很多的它的连接都是橡胶件，橡胶件的话呢，一到冬天天一冷，它就会有这个就变硬变硬之后就会老化。很多地儿本来可能你夏天的时候它这个不漏，无论是漏气也好，还是说漏油也好的，本来夏天它没事儿的，一到这个秋天冬天天气转凉了之后呢，就特别容易老化。像我上回发动机的那个漏油，就是因为在发动机上盖和这个机体中间那个螺栓螺栓中间都有一个油封，就是橡胶的那个东西的话，它老化了，硬了之后它上下就压不住了，油就会漏出来。所以这块的话都要检查。到了冬天之后，油路和气路很多的接口，尤其是橡胶件的接口，就特别容易渗漏。这块的话，你在10月份的时候就要检查。你在家里边检查，怎么修都行，怎么换都行。但如果你要是出去，到了外边，你漏气了，刹车不管用了，或者说你漏油了之后，就像我上回说的，发动机漏油还好办，你要是变速箱漏油，你就甭回家了，那个就可是很麻烦的啊。我说过，之前我有零下36、7度。趴到雪地里去修车的那种经历的话，你体会一回就知道了，你绝对不会再想体会第2回，所以提前把它检查好。刚才说的是第2个，第3个的话呢，我做了准备呢，就是前面装的这个保险杠，这个叫Deer Bumper， 就是翻译中文就是路杠，防路撞的这个东西实际上我从去年12月份的时候就想装，但是因为去年12月份和1月份1个多月的时间吧，没有约上修理厂，没有时间装，所以夏天就无所谓了，我就一直没有装。但是这个现在又到了秋天了，马上就要入冬了就赶紧把它装上了。为什么呢？其实我平时的时候跑 local 跑的比较多，你根本基本上是用不到这种东西的。一个呢装上好看，但是你觉得我这东西车是为了挣钱的，我不是为了好看的，所以这一夏天我就没有装它。装它的话呢有2个原因，第一的话呢就是山里边有一些小动物，如果你装了这个东西跑长途的时候，它一撞
夜里头啊，它那些小动物全都是不知道躲车的啊，它看见车不害怕了，它全都就在那等着你撞。你撞完了之后的话呢，你要是没有这个东西的话，就直接撞到你的水箱里去了，你这车就算就肯定就走不了了。而水箱只要一漏，你这车就趴在那儿呗。你有了这个东西之后，它也会撞坏，但是至少它不会说一下子从前面撞到你的水箱里面去。不会撞到你水箱里面去的话，至少保证你的车还能走。所以的话呢，其实真正人家讲究的啊，装那种是比较大的，整个前脸里边全都是一个大的，又大又厚那种。但我装这个，一方面的话呢，是它有这个防撞的一方面的实用，另外一方面呢，我最主要的话是装上面的这些灯。一共是3套灯，这些灯在冬天对我来说比这个保险杠要重要的多。夏天真的说实话啊，夏天无所谓。为什么这也就是我一夏天啊，从年初到现在都10月份了，我一直没着急装的。因为你夏天跑，就算跑长途的话，真的啊，这些灯可有可无的，无所谓。你看我装的这一套灯，除了车灯和车上的雾灯之外的话呢，现在是这个黄色的，是我装的是近光。白色的我装的是远光，然后两边的话呢还有那个圆的 double face 的灯，就是前面后边都是灯啊，前面是黄的，后面是红的。这个灯的作用就是其实跟转向灯是完全一样的啊，就是它平时也是有一示宽的作用，然后转向灯一闪它也跟着闪，所以基本就这么3套灯。这些灯在冬天是起作用起的是非常大的现在呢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啊，这3套灯啊，近光灯、远光灯，还有旁边的示宽灯，这3套灯，你觉得啊，在了冬天的时候，哪个灯是最重要的、最关键、最要命的？我给大家3秒钟啊，1、2、3，你猜到了吗？好，现在公布答案啊，最关键的灯是这个示宽灯。为什么啊？我告诉你，本来呢，我还准备了很多其他的灯。在车厢的屁股上我准备了一些，包括这个尾灯，因为它尾灯嘛就比较复杂，有刹车灯啊、转向灯啊，还有这个应急的一些灯。你整个卡车的尾部啊，就是下边有一些灯，然后车厢上面有一些这个示宽灯、标记灯。然后你到了冬天，你真正在冬天在雪地里跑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啊，整个这面墙。尤其是加拿大，整个这面墙，你从侧面看吧，大概这么多吧，这么宽的一个这么厚的一个位置，完全被雪就盖住了。这雪啊，从上到下把你整个这面墙完全盖住，你什么都看不到。也就是说，从后边看你这个车完全就是白的，然后你所有的灯，包括转向灯、刹车灯、应急灯和车厢上边的那些标识灯。你一个灯都看不见，所以尤其到了晚上，白天啊还好，你白天跑起来的话，前头有车，你会看到前头甩起来一股烟吧，至少你能看到一股烟吧。但是到了夜里，到了晚上，你要跑的时候，我跟你说，前车离你大概也就是100米、50米到100米吧，你这个车就完全消失了，因为这车的后部全是雪，雪把它从上到下全覆盖，厚的一层，把所有的灯都照在里面。然后你再甩起点这个雪雾来之后，从后边看你的车就完全看不到。所以这也就是我为什么说那个示宽灯反而是最重要的。为什么呢？因为我的示宽灯，你看它不是装在车头正面的，它是装在车头的侧面，大概会，你看从这儿应该能看到了。从这儿能看到，你在这个位置其实就能够看到它是，你别看它就是一个小灯，这个小灯的话，你跟这个车屁股后头只要稍微有一点点的角度，它是露在外面的。这个灯的话，基本上很多的长途司机有2个装法，一个装法呢是装在前保险杠的左下和右下角对角，第二个装法呢是装在这个反光镜的架子的上面或者是下面。因为它一定是这个小灯是要突出你的车体的外面的，不会是在车体的正前方。在侧面有一个什么好处？这个灯这种位置啊，无论是你装在这个反光镜上，还是装在前保险杠上，这个位置是一定不会被大雪盖住的。你只要跟这个车稍微偏出一点点的角度来，你就能够看到这个灯。也就是说，在冬天你在山里面跑的是，尤其是大雪天的时候啊。你可能整辆车从后方看的话，左前方和右前方的这2个小灯是后边的司机唯一能看到你的车上、你车身上的灯光的地方，所以这个灯就非常非常的关键，
非常非常的关键啊！包括这些油封啊，我全都是重新换的，因为都有点老化。这个入冬之前完全给它全都换了一遍。所以刚才说到啊，整个保险杠上我其实最要命的就是为了这个边上这个灯，这个是最关键的。前面两个的话近光是黄的，远光是白的。然后这些灯的话，远光的话，因为它前头灯啊跟你车灯不一样，这个灯一旦一照，然后它是发散的灯光，发散灯光的话会非常的晃眼。但是远光的话不怕，你怎么晃都行，我开远光就说明对面没车嘛。然后近光的这个黄光的穿透力是要强得多的，所以近光的话呢，在下雪天的时候，你又不能开远光，你要下大雪的时候，你开远光，你前面一片白，什么都看不见。所以下大雪的时候一定是黄光。黄光的话，它打开它的穿透力很强，你至少还能看着点路。所以这个是这三套灯，就是2个远光，2个近光，然后一套示宽灯，它们的作用。这保险杠啊，这是我从美国买的，是从佛罗里达给我寄过来的。实际上在加拿大这边你能够买到一些二手的，但是二手第一品相很难看，第二的话呢，它也不便宜。美国这套我买的，我是定做的，买的是新的。这一套新的其实也没比在加拿大买一二手的会多花多少钱，当然它会贵，包括运费它就贵，因为很重嘛，运过来的话运费就会很贵。但是实际拿到手里的话，你跟在加拿大买一套二手的，再加上安装费，不会差太多。所以呢，这个保险杠，第一，你防小动物撞到你的水箱里面去，这是次要作用。主要作用，实际上这个保险杠对于我来说就是一个灯架子。如果我只跑 local 的话，我是肯定不愿意装这保险杠的。第一，它这没必要嘛，花那么多钱就为了好看点，没必要。第二的话，你看它的保险杠在你车头前面大概出来了有1尺的空间。这个空间的话，如果你跑 local 的话，实际上你少了1尺，很讨厌的。因为我说过了，你要开卡车的时候，搞运输的时候，你经常会碰到极限的状况的。极限状况的话，它前头就差一点，你这边就拐不过来。尤其是 local 这块的话，你经常会碰到那种非常非常紧凑的那个空间，然后就差一点你就不行。所以如果我只跑 local 的话，打死我都不会装这个东西。车肯定越短越好，这本身我还嫌车长呢。但是如果我要是跑长途的话呢，这个灯就很要命了，这个是很关键的。再有一个啊，就是今天刚刚处理完的，就是我把我的轮胎换成雪胎了。一共8个轮胎，这个轮胎可就贵了啊。雪胎，因为一般卡车的轮胎基本上它上面标着的呢都是4季胎，很少有卡车胎就标就是我这就是夏天专用的，或者我就是冬天专用的。一般卡车的轮胎它都是就是在这轮胎上标识全都是4季胎。1年4季都可以用的，但是你要看花纹。看花纹的话呢，就是我给你看看之前我的那个轮胎装在这个动力轴上的轮胎，之前的轮胎是一个比较标准的夏季胎，就是这样的。这是我之前的轮胎，我拆下来放这儿了。首先，它的花纹的缝隙很小，然后在这个主花纹的里面这儿都不是平的，然后都是一个小细的缝隙。它只要能排水就行了。但是的话呢，这个轮胎在冬天开你肯定就打滑嘛，尤其你看边上的话，它所有的花纹都是连续的，中间是没有缝隙的。它这个轮胎标的也是4季轮胎冬天也是可以用的。然后你再看看我现在的这个雪胎的花纹就跟那个就不一样了。雪胎花纹它是分成就是一块一个方块一个方块，它整个轮胎全都是一个方块一个方块的。雪胎的话呢，其实它有2个作用。第一的话，它相对来说比较软但是这是次要的作用。最主要的作用的话，你会看到它所有的花纹，不管是大花纹还是小花纹，它是把轮胎面分成了一个块一个块的。当你就是比较实的比较厚的这种雪面的时候，它这个小方块能够把这个冰面或者说这个压得很瓷实的这个雪面压碎，能让这个轮胎抓到雪地里面去。这样的话呢，就打滑的这个概率就更小嘛。所以为了你要在加拿大跑，尤其是跑山路的时候，这个雪胎这个东西很要命的。专门为了安全嘛，多花点钱，然后这个8个轮胎全换的是普利司通的轮胎，花老了钱了。然后把我原来的夏季轮胎呢就扔到trailer上来了，因为trailer上原来那些轮胎都已经磨得快磨平了，我就等着换胎了。然后顺便把我外边几个轮毂也全都换成新的了。换这轮毂的作用呢，其实就是为了漂亮不是没有什么其他的什么安全的作用，就是漂亮。新轮毂多亮是吧？
比我那个 trailer 上面那个什么呀，比我那个卡车头上的那个轮毂还要漂亮。另外的话呢，说到轮毂，我不知道咱们大家知不知道啊？你看这个小黄片就是一塑料片钉在中间这个钉子上面的，正常的情况下都是没有的。你看普通别的车它是没有的。这个东西是干嘛用的？我不知道咱们朋友知不知道啊？给咱大家普及一下，科普一下。这个东西啊叫 indicator， 其实就是个观察片，就是为了观察的。观察什么呢？就是你在车前面驾驶的时候，你基本上是看不到后边的轮胎的。后边轮胎你不知道它是不是在转。你有了这个东西之后，因为它是突出轮胎的嘛，你看从前面看的话，它是凸出来的。它凸出来的之后，只要轱辘一转，你就能看到这个黄片，尤其在雪地里的时候，白的时候它是黄的嘛，它在白的背影的时候，它会很明显，而且它反光，晚上的话稍微有点光的话，你也能看到它。这个东西你只要在前面的反光镜里看到这东西上下动了，就说明你的轮胎是转的，然后两边都有。这样的话，你只要坐在驾驶座上，然后通过这个后视镜，你就能够最直观的看到后面的所有的这个 trailer 的轮胎是不是正常在转的。这个东西啊，这个你别看它没用，这一套东西没多少钱，大概也就是几十块钱，但是拧上之后起到什么作用呢？冬天的时候经常会有这个 trailer 的刹车冻住了打不开的状态，但是你在开车的时候你完全不知道，你看不到嘛，你不知道轱辘是不是在转嘛，它没有转你也不知道，所以你就往前开了。因为你要是空车的话，这个不明显，你感觉不到这轱辘没转嘛，开不了多远，大概走个几公里吧，这个轮胎一直在地下平磨啊，就爆了，就给你拉爆了。所以去年的冬天啊，就这样，就是这种，因为我看不见后边的这个车轮嘛，因为刹车冻住了这个问题，我光拉爆的轮胎，去年一冬天大概2个月吧，我大概拉爆了3、4个轮胎，就时不时的就冻住了，所以呢，后来专门是准备了这个东西，就是你坐在车里面，只要车一动，你就能看到后边轮胎是不是在转。如果后边轮胎没转，那就说明刹车冻住了，你就赶紧下来啊！因为长途司机嘛，尤其加拿大这边长途司机，冬天车里一定是备着那个喷枪的，就喷火焰的那个喷枪，平时坐焊接用的那种喷枪。然后如果说它要是冻住了，你就在车底下拿那个喷枪喷那个刹车片，然后给它喷化了，它就能把轮胎打开了。就是这样，因为你把轮胎拉爆了很麻烦的，一个是花钱，然后而且你不安全呀。你说你要拉着货把这个轮胎拉爆了之后，它后边力不够了，所以的话，其实你别看那么有一塑料袋，塑料片，然后它能够坐在车里就能够看到，所以它的英文名叫 indicator， 就是起到一个观察的作用，在后视镜里面就可以直接看到你后边的轮胎是不是在转了，所以那个是一个很有用的东西啊，很便宜，但是很有用。所以呢，这就是我到现在为止做的一系列的准备，就是检查油路、气路、电路，然后该换油，然后把所有的容易老化的东西呢提前给它更换掉。前面的灯光很要命，这个东西只要一下雪，因为现在10月初嘛，再过半个月、1个月，随时可能就下雪，而且看天气预报、看新闻吧，今年加拿大的这个雨水啊，应该还不小，我估计到冬天又会面临着这种比较大雪的情况。除此之外的话呢，就是轮胎、灯光，这些都是非常非常涉及到安全的一些很重要的一些东西，给它换了。这一套换下来耗时很长啊，我实际干这个活的话，大概用了2周多、2、3周的时间吧，半个多月的时间把这一套活全干完了。然后实际的花费1万多加元吧，1万多加元，连工带料吧，其中最贵的是轮胎，就那一套普利司通的轮胎就花了，光那一套的胎就花了我6000多，所以怎么办呢？为了安全嘛，马上就要下大雪了。去年啊，本来有机会，我想给大家录一录山里面真正下大雪是什么样。因为那个，你看我之前去年冬天录的节目，大部分全都是拿嘴干说的。因为什么呢？因为你在面临那么大的雪的时候，说实话，你真的是什么心情都没有，你更不可能说想起来我还要录一录。真的没那个心情，今年看吧。第一的话呢，我不太希望又遇到像去年冬天那么大的雪，真的，你一下雪之后，车前50米全都一片白，你什么都看不见。但是避免不了嘛，你毕竟在加拿大跑这个货运，所以肯定还会有这种比较大的雪。有这个时候的话，今年有机会给大家看一看山里面下大雪的时候是什么样的。真正这个防撞的保险杠啊，应该是这样的。是吧？又粗又大又厚这种的，我这个小保险杠
其实呢，防撞的作用啊就没有那么强。但我也说了，我要它本身的目的呢，最主要80%的目的就是一个灯架子，只要我有地儿方便我安装那些灯光啊，其他的呢就都不是最主要的。所以这就是我大概最近一段时间吧，用了2-3周啊做的所有的入冬的准备工作。你人到了冬天，到了秋天，你是要把厚衣服啊这些东西全都拿出来准备，随时准备着能穿了。车这个东西，你真到入冬的时候再去准备，可能就来不及了。你肯定得下雪之前嘛。10月了，希望今年冬天好过一点吧。看看，到时候如果有特别稀奇的夕阳景，再给大家照一照。今天就这样，下回再见，拜拜。